弹时根本来不及上车，放空时又被限空令绑手绑脚，人生怎么这么苦啊？你对个股没有信心，选择权呢又还没有学习上手，周董在这边呢提供你，让你口袋饱饱饱。老师不要啦！欢迎收看《老师不要啦》，我是周董。哎，平均呢？平均在哪里？他放假去了。哦，这什么时候了？赶紧把他扣回来。周董，你有事找我吗？我说呢，你不要像孙悟空一样，好不好？哦，一下子不见，一下就出现。你要知道，现在啊是大盘最关键的钥匙。哎呦，对啊。可是周董，我上周不是跟你学做周选择权，没错，我在家就玩得不亦乐乎了，我甚至还介绍给我朋友。而且周董，你刚刚说大盘台股现在虽然是有反弹啦，可是啊，那个反弹之际个股总是那么分歧，不然就是那个一日行情。你说哦，做多那做空的话又有限空令，那个电子业台积电群创都鼓励员工放假，我也要放假，投资朋友应该也要放假了吧。听说呢台积电呢最近啊魏哲家总裁也希望员工呢能够跟家人多多的去休息休息。可是呢周董认为啊，现在利空满天飞，对不对？除了我的周选择权可以稳定获利倍数之外，那现在呢股票呢已经很难找很难做了。真的。尤其是台积电。明明呢大家都看好，对不对？护国神山，对不对？现在呢也人人喊打。可是周董告诉大家，我说呢我还有法宝。你还有法宝？你还有什么法宝？0050。哦，讲到0050，这么说来周董你其实以前很常听到啊。可是我以前真的没有什么心在注意0050到底是什么啊，而且难道它跟大盘的多跟空没有什么关系吗？好，0050呢就是后面50，代表了我们前50大市值最大的公司。所以呢0050呢算是被动式的，了解吗？而且呢是傻傻的去调整，因为呢它的定义就是前50大我才投资。0050呢是一个呢能够分批布局的好标的。我们常在讲了，股市呢最高点有没有人知道？没有啊，没有人知道，绝对没有，都不要去猜想，绝对没有人知道。那相对的股市的最低点，我请问你有没有人知道？也没有人知道，但现在很多人都觉得应该底部近了吧。绝对没有人知道，可是底部近了，相对的这是一个价值合理的预估啊。为什么？我们常在讲嘛，你不可能买到最低，你也不可能卖到最高，可是相对的它呢已经跌到呢相对有价值的时候，你一定要拿出信心来。就像呢上一次呢，我们是不是在所谓的疫情发生的时候，对，大盘是不是有跌到8523？还记得吧？不要害怕，要想起来，如果当时候跌到8523的时候你去买0050，你知道吗？那个时候67块。67块到最后涨到152块。哈，那时候如果我有买的话，我现在就是有钱人，没有错，现在就不是小资族了。而且中间呢还配过4次的股息，配过3次，不管是配现金啊，还是配所谓的股息，对不对？配3到4次，这比有配偶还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呢，扎扎实实的，几乎是不是快赚了1到2倍了？这样周董你说起来的话0050是不是还蛮适合，你看刚刚你都说配3次，对，所以它还蛮适合存股配息的，是不是比金融股还好？其实呢金融股或者0056或者是高股息，对不对？我想呢现在是很多呢所谓的小白的最爱。对，可是周董告诉大家，小白呢要进化，不要呢去贪那些股息，我们的人生下来呢不是为了一点利息啊，了解吗？好像在说我。我们是要怎么样能够呢利用现在，看到未来，把投资能够赚的钱尽量赚进来，了解吗？所以呢你要知道，虽然呢高股息0056或者金融股，对不对？很多人都在存股，对不对？可是周董跟你担保，你这一辈子绩效都不会超过0050，更不会超过我们的一半。0050操作上可以像技术分析一样，就是低买高卖吗？还是周董你有什么操作上的建议吗？其实呢操作建议也很简单啦。为什么？你觉得我们呢常常呢说
台湾股市呢，如果有问题的话，四个字会出现，哪四个字？哪四个字？国家兴衰安全国安基金安哦，国安基金。Wow. Really? Are you? 我跟大家讲，现在很多人呢，股市已经跌到绝望了，连平均啊，我讲四个字，再讲一个字，再讲两个字，讲三个字。我真的是被股市就是搞到脑袋已经不清楚了。所以0050要怎么买？国安基金出现过后，哦，出现过后，嗯，你大概呢，大盘啊，每1000点为一个档次，往下分批承接，记得哦，要分批哦，因为我们不猜低点，可是可以买到相对最低点。当呢，你的所谓的资金往上走的时候，国安基金有没有常常赚钱？有。前面七次有没有大赚？有。哦，大赚了。大赚的时候呢，国安基金呢会不会偷偷告诉你，我要走了哦，拜拜拜拜，有没有？也会。也会。当国安基金要拜拜的时候，对不对？相对的，你可不可以分批获利了结？可以。你可不可以卖在152？这是一个很聪明的方法。嗯，那周董你有说到啊，就大盘在跌的时候就买反向的。嗯，所以呢大盘在涨的时候就买正向的。嗯，所以低档就买正向的比较好。没错，我在讲嘛，我是说呢，现在呢你也不要去猜低了。好，了解吗？因为呢低点我们刚才讲过没有人知道。嗯，那相对的我们之前带你买反一的时候呢，我们是不是说跌到十日线再买？对，林俊也让大家赚了两三成。嗯，了解吗？那现在呢我们呢已经不推荐反一了，我们推荐什么？我们推荐0050，麻烦你往下分批承接，我相信呢一定会买到这一次的最低点，这一次的最低点，这一次的最低点买到以后，对不对？你就锁定我们的节目。嗯，什么时候卖掉听周董。哦，周董。嗯，所以是锁定你的解盘节目吗？可是周董，嗯，说真的这样听下来啊，啊，我不是说我在家玩你的周选择权，0050哪有你的周选择权赚得快？难怪安真都会跟瑞凡说他回不去了。嗯，可是瑞凡，我回不去了。嗯，还有人想要学？想要学的呢，周董呢再开放一次。哦，我说呢，我们的教学影片啊，哦，是绝无仅有的，全世界全台湾只有一个人会，哦，就是，叫周董。哦，叫周董。那相对的我们这个影片今天再开放一次。好，想要索取这个教学影片的话，记得动动你的手指到下方的资讯栏位填写那个表单，你就可以获得这个免费教学影片，而且还可以无限次的狂刷哦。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老师不要啦，我们下回再见，拜拜。